这剩下的要干嘛？再包起来就好了。啊，他吃。你那个拿到厨房，没关系，那一块就给他了。生吃了。哎呀，而且你先放桌上好了。直接那边打结。不打结。就把它放进去了。再来一次。再来。我们再一次。甘露，煮阿拜叫什么？怎么讲？阿嘎古阿拜。阿嘎古阿拜。阿嘎姑阿拜。嗯。阿嘎姑是。我阿嘎古阿拜。我阿嘎该阿拜。谢谢。瓜阿姑，阿姑是我嘛，对不对？是吗？我嘎是我嘎。我嘎西我嘎。我嘎阿拜。我嘎西。面跟那面，好了吗？没了。这个。哇，能下去？这那个里面，放这边。我嘎。我阿嘎阿拜。我阿嘎姑阿拜。阿拜。再来一次。我阿嘎姑阿拜。我嘎姑阿嘎。阿拜。阿拜。我嘎姑阿拜。我嘎姑阿拜。嘎姑阿拜。阿白。阿拜。八。这个换这个吼，要苏拉布这样，苏拉布。苏拉布。嗯，苏拉布。盖起来吼，怕那个蒸汽一直出去，还有水。哦，就是让它焖更快，是不是？哦。刚这个母语有气吗？我盖这个，盖这个动作。甘露，你再讲一次盖那个。苏拉布，我苏拉布。苏拉布。嗯，苏拉布。苏拉布。苏拉布。布还是布？布。盖。